这个崩山湖的水溢出来，到即阵已经第6天，目前是也有7个人失联，搜救人员继续咧敲找。因来针对我到时有传出哪像崩山湖阁溢出来的消息，水利署嘛赶紧驳回，讲是因为要引起水，才会造成这部分的水量流入去市区，请民众唔免惊吓。 记录志工组甲真香港救灾车也赶紧撤离，因为这边中岛有人传讲崩山湖又搁溢流。很紧张啊，因为全部人都一直冲啊，连重机都往外冲啊，没办法挡得下来。现阶段一直在抢修，那现阶段有一些溢流出来，稍微溢流出来的部分，应该是不会有大危险。 水利署经驳回，是引流失败，地区部分的水流进入市区，因为唔那市区出现倒烂的人，伫客层搜救的特殊人员也去同机构准备撤离。不过，根据林业署透早透过空翕机监测崩山湖，确认坝顶的悬度已经降到82公尺，透早水位是1021公尺，欠水量大约600万吨，而且继续在减少。有一点点是错的，因为这个地方有时候风会吹来，我们会闻到。 最后第6天，目前也有7个人失联，其中一位失联的查某是洪通报最后的通联地点伫不足街一个沙石场附近，因为现场早就予大量的土石砍开，花莲甲高雄的特殊人员先用怪手蚵，又搁派人伫四边行来行去咧敲吹。 其实，在第1天我们就有派遣搜救队挺进这边来收集资讯。哦，那只是中间的水又涨回来，所以我们人员不好靠近。哦，那今天就想办法又挺进到这个地方砂石场这边，哦来做搜索。 那刷石场边仔农场也传出一位查甫掉伫内底，特殊人员分2搭咧敲吹，佮派人一个一个检查四边的建筑物，确认敢有受困的民众，除了继续救灾，因为当地水道水管线已经修好势，但是因为灾区的清理，等等的用水量大增加，地区部分的用户水压低，也是无水。自来水公司先设21大的供水站，等路面清好势才佮来巡，提升供水压力。公司新闻采访报道。